空气反循环钻机是一种压缩空气，通过双臂钻杆的外管注入孔底，驱动前孔锤冲击破碎岩石，携带岩屑的气流通过内管通道返回地表，形成反循环，岩屑连续快速上返，避免与孔壁二次混合，保证样品代表性。该钻机是一种高效的地质钻探装备，广泛应用于沙金矿山勘探、露天有色金属矿山勘探、工程地质勘察等领域。其具有钻进速度快、施工效率高、生产成本低、找矿效果好等优势。